民国111年11月6号，立协议书人市长柯文哲，乙方就是卫星集团子公司鼎越开发，而且时任董事长就是过去的殡仪局长朱雅虎，双方章都盖下去了，这是签什么呢？回到封面图，原来是金华城协议书，可是怪了，时间是在11月6号，也就是在柯文哲 USB 档案出现1500沈庆金的后五天，再来核发建筑执照的时间点是在3个礼拜前，也就是111年10月18号。所以难道柯市府是先给建造才签协议书吗？会不会就是先射箭再画靶？柯文哲柯市府哦，在协助金华城哦的诚意真的是十足到让人惊讶啦哦。这个所有的程序应该走的程序，居然可以让金华城先射箭再画靶，先上车再补票，无视法规和程序，更凸显柯文哲与沈庆金的不寻常。但台北市都发局说，双方用印之后，市府是在111年10月6号函告生效。协议书的封面时间11月6号是误植，没有先给建造再签协议的事。但问题是，不止封面照，连最后一页签约的时间都是11月6号，一切都太巧合了吧？这种事情也可以误植吗？如果我们建造给了，金华城不愿意回馈给台北市民的时候，那怎么办呢？我们是不是赔了夫人又折兵呢？而且若真的先给建造才签协议书，如果鼎越出尔反尔呢？那检书赔就说市府恐怕会损失高达100亿元，还白白送出20%容积奖励。因为协议书就是载明鼎越获得容奖所需要的权利义务，几项保证金加起来将近90亿元，这样的亏损谁能负担？这些回馈都要在建造拿到之前就应该要先签立。程序出了乱子，柯文哲到底在急什么？恐怕是个关键。东森新闻郑中心综合报道。